九合一选举将至啊，为防止辖内可能衍生的治安案件，那桃园市政府警察局规划执行全国同步扫黑，并结合除暴专案及查缉赌博专案，此次共动员警力哦，总计有833名，那临检处所有256处，那检诉到案的自评专案目标有5件35人，那查获赌博案件有38件196人，那赌资总计有2亿8472万多元，那查获各类案件总共有970件1186人。那桃园市政府警察局对于暴力犯罪及选举赌盘等不法行为绝对是零容忍，令取缔职业赌博案件为重要的查缉工作，那对于合法引入非法从事赌博等行为将依法侦办，有效来净化社会治安。